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加拿大华人基督徒支持川普系列节目，我是 Jason。川普的政策，包括移民、反恐、外交、经济政策以及最高法院法官的提名等等，我认为从根本上都是对美国非常有益，而且也是对世界有利的。出于研究川普政策的需要，我也阅读了川普很多过去的一些著作、一些书籍。随着对他了解的加深，我对川普呢也是非常的喜欢。我知道梅根·凯利是川普的一个敌人，所以呢，我也要求自己就要经常的收看梅根·凯利的节目，目的呢就是要避免因为好感蒙住了自己的眼睛。但是呢，昨天也就是10月14号，梅根·凯利在节目中的表现是非常的令人失望。梅根·凯利在节目中提到，到目前为止已经有8位妇女，指控川普多年前对他们存在性骚扰的行为。当然了，川普对所有的这些指控全部都给予了回绝，否认。但是呢，作为一个职业的记者和主持人，梅根·凯利竟然向川普的一位中国支持者马英提了这样的一个问题。他说，从现在到10月8号之间，如果再有10位妇女提出来同样的指控，那如果是这样的情况，会不会改变你对川普的印象呢？从旁观者的角度来看，梅根·凯利这样的提问是非常的荒谬的。为什么呢？大家想一想，难道指控就等于事实吗？或者说，指控的数量多了，它这个事情的这个真实程度就会增加吗？我们中国人都知道"三人成虎"这个成语，好像是假话，说的人多了，好像就变成真的。但是呢，作为基督徒，我们知道，我们只能相信真理，只能相信事实。所有的真实性都要由调查来证实，而调查是需要时间的，但是时间是目前川普最缺乏的。用梅根·凯利的话来说，就是川普已经没有时间为他自己辩护了，而这才是重点。作为一位从来没有从政经验的川普来讲，他能够得到这么多美国人的支持，其原因就在于美国人民其实发现了自己的国家有很多的问题，而川普的政策在他们看来是能够解决美国现在所遇到的难题的，对美国的未来是真正有利的。但是，这段时间出现的针对川普个人私生活方面的一些指控，却把美国人和这个所有的媒体的注意力都从这种关系到国家的未来走向的这些大事上，转到了私生活的攻击上。实际上，现在所有对川普私生活方面的这些指控，在美国的宪法之下，只要是有其中任何一项如果被证实是真的，川普他都逃不掉他的惩罚的。不管他是不是能够赢得这次大选，他都逃不了他的惩罚的。但是请注意一点，就是这个时间，他的对手选择了这样的时间。这也不禁让我想起来中学时，我们中学课本上读过的马克·吐温的小说《竞选州长》。马克·吐温在那个小说里面是这样写的，这些不知羞耻的政治迫害，最后的手段就是在一个公众集会上，9个各种肤色、穿着各种杂乱衣服的蹒跚学步的孩子，被人教着冲上台来，抱着大腿喊爹。朋友们，在今年的大选里面，会不会出现这种情况呢？米歇尔·奥巴马在支持希拉里·克林顿的演说中是这样的说：
When they go low, we go high。当他们向下流走的时候，我们要向高上走。希望这不仅仅停留在精彩的演说词句上，而是能够落实在下面仅剩的3个星期的时间里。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